中国人有自己传统的家族姓氏，每一个人一出生以后，自然就有家庭赋予他的姓氏，而中国人对自己的姓氏也是非常重视的，所以我们常说行不改姓，坐不改名。而当一个人出了家以后，他原来的名字就不再使用了，而使用出家以后师父给他的法名。那么他原来的姓氏还用不用呢？如果有人问一位出家人，请问您贵姓，这是不是适合呢？我们现在就恭请圣严法师来为我们开示。姓名这样东西呢，是文明社会的标志。在没有开化或者是文化不够深度的时候大概是没有姓的，只有名字没有姓。我们中国人呢，这所谓百家姓的时代并不早。我们中国人有5000年的历史，但是中国人有姓名呢，没有5000年的。在早期的时候我们中国人并没有一定的姓，这是说这一族的人，就是这一圈圈的人，这一方方的人呢，我们都叫他们是什么地方的人，然后他们名字呢可能有了，就小猫小狗老二老三是这样子称的。在日本呢，我在日本的时候，我问他们的姓名，什么松下咯，什么井上咯，什么河边咯，什么川上咯，什么井边咯。我说你们原来住在哪里有没有姓他说原来都没有的，就是说这个井边上的那一家人家的老二他是就是大郎，老二呢老大呢叫大郎，这个老二呢叫次郎，老三呢叫三郎，老四呢叫四郎，老五叫五郎。这井边的五郎，井边的六郎，就这个样子这个就是呢住在井边上那一家人家的第几个孩子。因此呢，在西方社会呢，这个爸爸叫这个约翰，女儿孩子也可以叫约翰的，这个孙子也可以叫约翰的。约翰第一代，约翰第二代，约翰第三代，他并没有一定的姓呢。在我们中国人呢，很重视姓，因此呢，所以出家人呢，说出了家以后就不应该有出家的姓其实不一定呢。释迦牟尼佛的释是他的姓呢，释家族就是他的姓。释家族的人出了家，叫做释迦某某人，释迦太子，释迦牟尼佛，又叫释迦佛。其实释迦是他的姓呢。我的出家姓张，如果我的成了佛，我叫是张佛也可以吧？张家出了一个佛，叫张佛，这个也是正常的了。但是后来呢，释迦牟尼佛的弟子是不是有法名呢？好像也没有像阿难陀本来就叫阿难陀，就叫阿难陀。僧陀罗阿难陀，阿难陀，他说不同的人叫不同的名字。摩诃迦叶、迦叶波、迦叶波叫迦叶的人很多，有一个呢，这个是拜火的迦叶，有的是苦恨的迦叶，还有迦叶波的老二、迦叶波的老三、迦叶波的老四，是这样子。也并没有一定说有法名可是到了我们中国在晋朝的时候，有一位道安他说这个四海的水流到海里边都叫同一个海咸的味道，所有的百川归海，海水全是咸的，而百姓出家以后统统姓释，全是释迦牟尼佛的儿子。从此以后，道安他的姓上面呢就冠着一个释字，叫做释道安。从此以后呢，
很多的人就叫释某某释某某。那么叫法名有没有道理呢？有。法名的意思实际上都是根据佛法的名词名相而佛法的意义来给我们那个名字。那么有没有一个法派呢？这个法派也是中国人制造出来的。中国的特别是禅宗有法派，中国有禅宗的法派呢，有自派，然后天台宗也有法派，也有自派。说这一派这一派，这个是什么呢？是根据我们中国人的祖宗的族谱，这个族谱一代一代的有它的字辈，这个是中国人的就自派的辈分也这样子来的。究竟是中国人学习佛教的呢，还是佛教学习中国人的呢？我没有深刻的研究，但是呢，这个是中国人的风俗习惯是没有问题。在古时候这个在印度的时候，甚至于早期的中国的佛教徒，师徒两个同样的用同样的派字的名字的有，并没有一定师徒两个一定有两个字派，没有。所以这个呢，姓名也好，字派也好，主要是我们中国人的，这个也很好了，跟书名书信分开了。那我们现在回到一个主题上来讲，对出家人能不能问尊姓？中国人的习惯是不问的。中国人的习惯呢，对道士要问姓，对出家人是问名不问姓，对道士呢问姓不问名。道士呢称某某道长，这个是呢在我们中国人习惯。我想我们中国人还是继续维持下去吧。见到出家人不要问姓，见到我们这种出家人呢问名，请问上下，请问法名，请问尊法名尊法号，怎么样子？尊姓嘛，尊法号。请问上下，请问贵上下，请问法师的上下，请问法师的上下，请问法师的法名就可以了。不要请问您贵姓姓是有了，不用了啦。